对我来说是非常重要。我买这个蓝宝，我是已经有二十年的历史，可是这一颗呢，我大概也十几年前买的，我先买裸石。那国际老师当然就是会自己去设计戒台嘛，所以我这个戒台还是自己设计，还花200,000设计的。当然这一颗石头呢，大概其实它整个大小大概14克拉。那大家都知道国际老师戴的戒指啊或者什么东西都很大一天啊，所以这个尺寸刚好很符合我的那种要求，所以它的条件就我非常喜欢。那这个有烧还没烧啊？没有处理过，应该是。然后那时候应该是没烧的，对，那有也有证书。那那时候我花了将近70几万买的。哇，这个是斯里兰卡的，对，好，但是颜色没有办法把它当做丝绒蓝或是皇家蓝，它不到那个味道。我是一直都称作它叫国际蓝。因为它就是我很个人喜欢的蓝色啦，比较淡的颜色，这颜色比较淡的哈。这个看起来应该是没烧。嗯，没烧的，没烧的，应该是没烧。然后国际蓝，国际蓝很有价值哎，颜色比较淡一点哈，但是克拉数蛮大的，14克拉也还 OK 啦，还 OK， 还 OK 了。好，我们来蓝宝石的话是在15到20之间是最适合的哈。秦老板哈，这一关非常重要，对，这一关重要，因为关系生死，对，决战的最后到底谁拿到这10,000块的获胜奖金？而且我恭喜蛮皮为的金呐，是面子问题啦，面子问题啊，好，所以你要想清楚啊哈，请见价130万元，不错啊，这个是无烧的哈，斯里兰卡的，然后颜色稍微就差一点。我们当然还是要让观众朋友跟我们一起来做评审，我们来比较一下哈。这是 Fabian 的蓝宝，认真看一下。好，来 Fabian 来介绍一下你这条项链。我这个我跟国老师一样，我喜欢买裸石，也是喜欢自己设计，所以当时我也是买这一颗裸石，然后我这个26.多克拉。证书上面有我也是有证书的，26点，所以比国际老师大。对，你那是几克啦？14了。哎，那小到一个不行。可是蓝宝真的要比颜色，不要被迷失了。大不见得是好哦。哦，大也好。对，而且它那个蓝，你可以看到是那种台风过后，没有天空灼灼的，一点都不蓝的那种。我这个叫菲比，有一点灼蓝。我这个叫菲比蓝，好不好？菲比蓝，对，国际蓝。所以呢，我是还蛮喜欢这一颗，因为它我买的时候很便宜，大概70万呢。哦，珠石。来，我们还是再比较一下哈。这两个颜色，因为宝石哈没有放在一起，其实你很难比较那个颜色的差异。是的，是的。我们可以看到国际老师的颜色跟菲比蓝哈，国际蓝跟菲比蓝到底什么样的蓝才是蓝宝最漂亮的蓝？可是我第一次看到蓝宝里面好像跟动物园一样，或者里面跟海底生态，然后很丰富的那种感觉，怎么有点灼灼，好像内涵物很丰富的感觉。你的意思是有点柔柔呀？嘿，柔柔嘞，未清嘞。这个蓝宝搞得跟那个祖母绿差不多了，但是呢 ，Fabian 这一颗蓝宝石，如果万一它是缅甸的，哎，国际老师他就厉害了哦。我在斯里兰卡的。哦，那你又说出来，那就没搞头了。啊，真的吗？会不会？他先举旗子哦，来，来，我们来见价。来，会不会很紧张？是有点紧张，因为有没有信心？哎，有信心，因为我的大。好，那来，好，来，请见价，160万元，耶，有赢吗？他还没有决定，还没决定，先来讲一下，你这个比较大，也不见得，为什么见160万？这个哈，这个也是斯里兰卡的蓝宝石，然后它也没烧，对，啊，也是无烧的，里面的内含物是比较丰富一点，是真的哈。不过它的这个蓝色，我觉得颜色还 OK， 嗯，还行哈，还行哈，但它比较大。对哦，比那个古希腊你那个叫土豪怎么会带那么小颗呢？对不对？对